外媒报家人被判死刑，内幕最高法给法庭密令，被捅破美加商谈孟晚舟引渡案，加国男子谢伦伯格14日出庭受审。画面16日美国务卿和加拿大外长讨论了引渡孟晚舟的事宜。加拿大男子谢伦伯格卷入跨国贩毒案件，专家认为案件审理过程疑点重重，除了全案改判加重罪行的速度太快，开庭时罕见邀请国际媒体旁听。外媒更爆料，背后有人施压内幕法庭未审先判最高法，直接下指示定判决结果。陈奎德博士表示，中共政府一贯欺软怕硬，所以把所有压力都放在加拿大头上，认为加拿大软弱可欺。美国国务院1月16日发布声明说，国务卿麦克蓬佩奥 Mike Pompeo 周二与加拿大外交部长方慧兰 Chrystia Freeland 通了电话，双方外长讨论了一些全球和双边问题，包括引渡孟晚舟的话题。声明说，蓬佩奥和方慧兰对中共武断拘留和有政治目的审判加拿大公民表达关注。针对美国要求加拿大引渡华为公司首席财务官孟晚舟一事，蓬佩奥和方慧兰强调将继续致力于公平、公正及透明地处理相关司法程序。美国联邦检察官正对中国电信业公司华为进行调查，检方可能很快对华为提起诉讼。与此同时，美国两党议员周三1月16日提出法案，禁止向华为、中兴和其他违反美国制裁或出口禁令的中国电信公司出售美国芯片或其他组件。加拿大总理特鲁多批评中共任意使用死刑最高法未审先判。外媒报中共判死加国人内幕，加拿大男子谢伦伯格因卷入跨国贩毒案件14日遭中共大连市中级人民法院从15年改判死刑，不过案件审理过程疑点重重，一是全案改判加重罪行的速度太快，外媒报背后有上级施压，第二是二度开庭时罕见邀请国际媒体旁听，似乎有意提高本案的国际关注度。针对法庭突然加速审判过程， BBC 中文网引数次熟悉案件的人士指出，背后有人施压。该名人士透露，一审判决就有问题了，一审时律师也是为谢伦伯格无罪辩护，不过大连中级法院迟迟没有判决下来，直到请示最高人民法院，最高法院下了批函说要判15年，因此才有15年刑期判刑。该名人士认为等了4年才有判刑，表示这个案子证据确实有问题。去年12月底检察官认为原一审判决过轻，辽宁省高级人民法院因此裁决此案发回原审法院重判。熟悉人士称，二审法院原则上不会开庭书面审，维持原判就结束了，不过恰好孟晚舟案出现，一下子形势急转之下突然间就说二审要开庭。他还透露，司法部、北京市司法局、西城区司法局都对律师施压，说这个案子特别重视，你们要开好桥。至华盛顿大学法学院教授郭丹兴 Arnold C. Clark 也表示，此案从被捕、审判到裁决之间存在很长时间的延误，不过法院在接受上诉申请后16天就裁决重新审判，并迅速做出死刑判决，这也显得很不寻常。另一项疑点则是法庭罕见主动邀请国际媒体旁听审判。据外媒报道，昨天获邀出席的三家外媒包括法新社、华尔街日报及新加坡联合早报。郭丹青认为，法庭显然有意提高此案的国际关注度。陈奎德四年定有期几天定死刑，随意任性呼之欲出。网刊纵览中国总编陈奎德博士在16日美国之音访谈节目中说，改判把最低惩处改为最高惩罚，其中的法外因素不言而喻，明显政治操作。回顾该案，谢伦伯格2014年11月
被捕立案2016年3月，首度受审2018年11月，才被定罪15年，说明此案并不易定罪。而且嫌疑人谢伦伯格在案中的角色只是提供作案工具的从犯。中共当时走的是正常司法程序，并没有高调宣传，从审判到结案定罪。前后经过了4年时间，相比之下本次罪名升级仅仅用了几天时间就神速定下乾坤。其任意性呼之欲出时间上的悬殊，就体现中共是让司法问题政治化，是向加拿大释放人质外交的风向标，而且摁住加拿大无死刑的穴位，以达到伤害加拿大国民民心的目的。2019年1月14日，加拿大男子谢伦伯格被中共判处死刑李进进。西方预测惊醒中共和华为都原形毕露，纽约职业律师李进进在上述美国之音节目中说，加拿大总理特鲁多通过这次过招应该接受了教训，已经警告加拿大人履行中国的做法是正确的，虽然有些晚过去。加拿大政府友好对待中共政府，现在被中共直言相告，自己可以为所欲为。这次事件让加拿大清醒了，相信他将与美国更加紧密结盟，而欧洲的英国、法国等也都会通过这次事件从意识形态上更加团结一致对付中国。中共愚蠢到在违反法治程序的情况下对一名外国公民判处死刑，激怒了整个西方世界。李进进上诉不加刑是铁律，李进进还说，本次死刑判决明显是对加拿大人的刺激和侮辱，拿国际间的引渡条约打个比方，各国不会把罪犯引渡到死刑国家，中共明显是在玩弄政治游戏。不过李进进认为，本案在最高法院最终可能得到纠正实行的可能性很小，而且无论谢伦伯格原来的贩毒量是多少，都与现在的从重改判结果没有直接关系，因为已经被判刑上诉，不可以加刑上诉的意义在于纠正错误和减轻处罚，而不是相反。陈奎德高调承办贩毒案，中共要加拿大服软。陈奎德博士说，中共用谢伦伯格来进行外交报复之嫌是摆脱不掉的。李律师也从法律上做了解释，从重改判不合法。谢伦伯格的辩护律师张东硕先生也说，公诉机关补充起诉的事实仍然在旧有犯罪事实之内，不存在新的犯罪事实。谢伦伯格上次被判15年时审判是低调的，本次则是政府大声造势，召集和通知外国记者，无非是公开宣誓，把此事作为对加拿大的惩罚矛头，直指加拿大政府。中共一贯欺软怕硬，现在有求于美国，不敢对美国放肆，所以把所有压力都放在加拿大头上，认为加拿大软弱可欺。阿波罗网林毅综合报道。